秦始皇的血脉还存在于世吗？这四个姓证明你是他的后代。点个订阅不迷路，让我为您解说历史故事。中国古代历史悠久，文化源远流长，华人社会中有至少5000个姓氏，每个姓氏都有各自的起源与故事，有些姓氏还有可能是古代名人所创，或是其后人改姓而成，也衍生出许多奇闻异事。秦朝灭亡后，秦始皇的后代究竟去了哪里？几千年的沧桑岁月过去，如今终于找到了秦始皇的子孙后代。神秘而引人注目的是，其中有四个姓氏代表了他们的后裔。而你的姓氏是否能与其中的任何一个相对应呢？秦始皇的一生短暂且精彩，即使死去，也就是无数后代崇拜的军事家，被后世誉为千古一帝。他不仅结束了长期打战的局面，还推动了国家经济的发展。但是他的后代也是极其可悲，他养育的后代最后手足相残，辛辛苦苦打下的江山也被他人抢去。秦始皇为了稳固秦家的统治，为了能够当更久的皇帝，他到处寻找长生不老的法子，并且大量招进妃子，为秦家开枝散叶。因此秦始皇在世时已经有33个孩子，其中扶苏是秦始皇的嫡长子，而他最小的孩子就是胡亥。胡亥作为秦始皇的最小儿子，一开始并没有得到足够的重视，因为在他之前，秦始皇已经有了许多子女。这种疏忽和忽视导致了胡亥的成长环境缺乏正确的引导和教育，他没有受到良好的教育，也没有得到正确的榜样，这为他日后的行为埋下了祸根。胡亥在小时候就显示出了游手好闲和不学无术的倾向，他懒散度日，缺乏上进心，对国家事务漠不关心，他喜欢游玩和享受奢华的生活，沉迷于享乐，没有为自己的未来和国家的长远利益做出任何努力。秦始皇死后，丞相赵高觊觎皇权，想要一个傀儡做皇帝。赵高是胡亥的老师，深得胡亥信任。其次，赵高对胡亥很是了解，知道胡亥没有什么真本事，很容易被煽动情绪，很好操控。于是他选择了胡亥做下一任太子。赵高怂恿其他高位官员一起篡改圣旨，其中李斯因极恨太子扶苏身边的得力将领蒙恬，也同意将胡亥立为太子。他们将胡亥立为太子，为了稳固统治，防止其他公子谋权篡位。胡亥决定将自己的兄弟赶尽杀绝。胡亥的无能和残暴使得他成为了中国历史上最糟糕的皇帝之一。他不顾国家大计，专注于自己的享乐和奢华生活，他肆意纵容宦官权势，丧失了对国家的控制，导致秦朝的政治腐败和社会动荡。他任意杀戮，残害忠良，使得社会秩序崩溃，人民痛苦不堪。因此，尽管秦始皇的子女数量众多，但由于胡亥的无能和暴虐，秦始皇的后代并没有能够延续下去。胡亥的统治加速了秦朝的衰败和灭亡，使得秦始皇的后代在历史上变得稀薄。只有死人才不会觊觎皇位，他不仅杀害扶苏，还将他的妃子与他一同入葬，随后将自己所有的兄弟杀害，就连姐妹都没放过，残忍至极。胡亥当上皇帝后，疑心病更重，公主和自己兄弟的家族也不放过，通通处以死刑。在胡亥处死这些公子时，有的公子痛骂胡亥残暴，心狠手辣，不会有好下场；有的公子向上天抱怨，希望历史可以记住他；有的公子则想办法保全自己的后代。公子高为了保住自己的后人，愿意陪同秦始皇一起入葬。公子高作为秦始皇后代中的幸运逃脱者，注定了他将在异国他乡开启一段崭新的历史。他聪明才智出众，拥有明确的未来规划，为自己和家族寻求出路。目睹胡亥篡位并残忍杀害兄弟姐妹的公子高，深刻领悟到胡亥之所以如此残暴，是因为他对自己的权力感到威胁，担心自己有一天会夺取他的统治地位。为了自保和未来，公子高决定采取行动。公子高的举动以极度恭敬和顺从的态度对待胡亥，并主动提出为秦始皇守灵的任务，确实获得了胡亥的批准和丰厚的赏赐。然而，公子高深知胡亥可能会因嫉妒和报复心生恶意，再次对他们下手。怀着警惕和防备的心态，公子高抓住胡亥给予他们的赏赐机会，毅然决定带着家人和财富东渡到遥远的日本，为了彻底改变他们的身份和命运。这次东渡不仅是逃离胡亥的威胁，更是为了给自己和家人一个安全稳定的未来。一旦抵达日本，公子高毅然决定摒弃原来的姓名和姓氏，以避免胡亥及其手下对他们的追捕。
他们开始在日本寻找新的生活空间，渐渐融入这个陌生的国度。公子高的聪明才智和勤奋努力使他能够迅速适应新环境，并与当地人建立良好的关系。公子高一家在日本安家落户，并努力开创了一片新的天地。他们将秦始皇的血脉延续下去，逐渐繁衍生息。公子高的后代在日本扎根，逐渐形成了一个庞大的家族，传承着秦始皇的血脉与智慧。秦始皇的血脉在秦朝覆灭后能够幸运地保存下来，除了公子高义之外，还有一部分皇亲国戚也成功逃脱了项羽等人的追杀。为了躲避追捕，他们不得不改名换姓，以求安稳地生存下来。这些逃亡者中有一部分人选择了姓氏秦，这是他们原本的姓氏。出于对家族和血脉的不忘初心，他们坚持保留了原姓，只是过上了隐蔽的生活，尽量避免被人发现。这些姓秦的后裔为了保护自己，选择了在社会中保持低调和隐匿，不愿意暴露自己的身份和血统。另一部分人则选择了新的姓氏，以进一步隐藏自己的身份，他们改姓为嬴、嬴、嬴这三个姓氏之一。这种改姓是为了更好地融入当时的社会，以免引起过多的注意和怀疑。他们放弃了原本的姓氏，承载着秦始皇的血脉，以新的身份开始了他们的新生活。这些改姓者尽量远离政治纷争，选择了平凡的生活，从事各行各业，有的从事农业，有的从商经商，有的从事手工艺等。他们努力与时俱进，为了自己和家族的安全而不断奋斗。尽管改名换姓给了他们新的身份和机会，但他们心中仍保留着对秦始皇和秦朝的记忆和忠诚。虽然他们生活在隐匿之中，但秦朝的血脉依然在他们身上流淌，他们传承着秦始皇的遗志和文化。论何时何地，战争和冲突都会带来悲惨的后果，甚至导致家族的血脉中断，这是我们都不愿意目睹的场景。因此，我们应该珍惜和平，推崇和谐与团结，让家族和社会的血脉得以延续，让历史的记忆得以传承。秦始皇嬴政，他的后代在秦朝的灭亡后，曾一度陷入了深深的隐匿之中。历史的长河中，无数王朝更迭，许多血脉的延续似乎被遗忘了，秦始皇的后代也逐渐淡出了公众的视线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和家族史的研究，这些身上流淌着秦始皇血脉的后裔最终被找到。这四个姓氏代表着秦始皇后代的重要血脉，彰显着这个伟大帝王的延续。当人们得知这一消息时，无数人开始寻找自己是否与这些姓氏有着某种联系。家族族谱被翻找，家谱被研究，人们希望能够追溯自己的血统，寻找秦始皇的后代身份的可能性。或许当你踏入这个神秘而引人遐想的世界时，你会发现自己的姓氏与这些后代中的一个相契合，或许你会惊讶于自己与这位历史上伟大君主的血脉的某种联系。这样的发现将为你的家族历史增添更多层次，也将让你更加深入地了解自己的根源。这些姓氏的保留与我们每个人的责任息息相关，我们要继承先人的智慧和勇气，将家族的传统与价值观传承下去。同时，我们也应该关注和珍爱自己所处的时代，为和平与发展做出贡献，让我们的后代能够享受安稳和繁荣的生活。秦朝虽已灭亡了2000多年，但是它对于后世的影响至今仍然存在，这才是秦始皇最大的功绩。至于他的后代如今在何处，或许真的不是那么重要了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只要我们继承了秦始皇的精神，都可以作为他的后人自居。这或许才是中华民族之所以能够繁衍至今的根本所在。历史故事告诉我们，姓氏不仅仅是一个名字，它背后承载着家族的传承、血脉的延续和文化的传承，让我们感悟历史的智慧，传承家族的荣光，共同创造一个更加美好和谐的未来。